观众评论，民进党的非核家园政策理想目标是不是增添变数，又或者是许多民众所质疑的是不是跳票了呢？在前天行政院原能会呢正式通过了台电对于核二厂二号机组的你要叫它再转也好，重启也好，对很多人来讲这只是在玩文字游戏啦齁。两年前因为进入大修之后呢，核二厂的二号机组要进入并联发电的时候，砰，爆炸，啊，这惊到死了吼。然后呢，台电说不，这不能叫爆炸，这怎么可以叫爆炸呢？这叫什么呢？这叫所谓的空气因为膨胀，那经过高温之后呢，产生声响。你这样想想，啊，这不是爆炸，不然什么叫做爆炸了吼？不，这都是文字游戏。可是大家关心的是，两年前你明明已经大修过了。大修之后呢，你要去运转呢，就发生爆炸事件，惊得死。因此呢，停下来，大家说你要把所有的问题都全部都找过之后，确定安全无虞，再经过立法院报告同意之后呢，你核二厂的二号机组才可以重启。前天呢，原能会说 OK， 台电你申请通过了，当然接下来还是要到立法院去报告。可是所有的安全疑虑真的全部都解除了吗？这是一个最最最大家的关心的疑虑。第二个呢，所谓的重启核二厂二号机组，是不是真的导致所谓的非核家园会跳票呢？行政院长赖清德说，不能讲，第一个你不能叫重启，你要叫再转啊，这是不是又在玩文字游戏呢？这是一个。第二个呢，行政院长赖清德讲得很清楚，无关非核家园政策的改变。也就是说，原定非核家园的目标呢，一样要坚持去达成。那如果是这样的话，为什么民间还有这么深的疑虑？今天好来谈这个题目。来，非常感谢是原子能委员会今天有派人来参加，说明整体的政策跟所谓的监督现在的情形。原能会核能管制处的副处长李奇师，李副座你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副座可能也稍微请你改变一下心情了哈。尽管今天来宾看起来有一点点三打一的感觉，可是你如果把它换成另外一个态度，说是跟所有有疑虑的民众来去做沟通，心情可能会好一点。我们接下来欢迎是台大大气系的教授，同时他也是妈妈监督核电联盟的理事长徐光荣，徐老师你好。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您应该是充满疑虑吧？是。OK， 等一下再好好谈。台湾满野新竹生态协会的专职律师蔡雅莹，蔡律师。主持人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同样，之前你也提出非常多的质疑，再来欢迎是绿色公民行动联盟的副秘书长洪生泰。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先来看看赖院长是怎么说的？难道所有的疑虑通通都解除了吗？难道是所谓的非核家园增添变数吗？先来看看。反转能源未来，三一一凯道见。停机超过650天的核二厂二号机已经通过原能会再启动审查。全国废核行动平台对此表达强烈疑虑，认为2016年二号机刚完成大修，发电箱避雷器就在并联后35分钟损坏，显示原能会的审查的确有瑕疵，专业已难以服众。反应炉里面的设备到底安不安全？炉心侧板的裂痕有没有增大？你没有做检查，你凭什么把这样的一个资料送到立法院？如果600多天都过去了，我们没有确定的这样的事实发生，为什么我们要去重启一个会发生意外、相当高几率的机组？核二厂二号机重启运转，外界也质疑这是民进党开出2025年非核家园的支票跳票。行政院长赖清德澄清，核二二号机是岁修后再运转，和退役再启用的概念不同。它是大修之后的再转，它机组并没有封存，它是大修之后啊，再经过安全的查核程序，它是申请再转。那我要再次强调，不管核二厂二号机有没有再转，都不会影响2025年的非核家园这样的目标。核二厂二号机通过审查之后，原能会还需赴立法院教育文化委员会进行专案报告，才能顺利重启。台电强调，核一、核二、核三厂的运转执照已到期，会如期处役，绝对不会影响2025年非核家园的目标。不，因为民进党在立法院的执政优势，应该是这个所谓的报告之后会通过的几率是很高，但是民众的疑虑是不是因此降低？这就是今天我们最重要的目标。第一个要请教副座了哈，我其实真的搞不懂，赖院长一直坚持说你不能叫做重启，你只能叫做再转啊，再重新运转，
不就是再重新启动，再转不就是重启吗？概念上很不一样吗？因为这个台电公司和核二厂的二号机是完成大修之后，依照核管法来提出这个大修后的启动的申请，所以对我们就法规上来看的话，它就是所谓大修后的再启动。再启动不就是重启吗？重启一般人的讲法是说某些东西封存之后，我把它重新再用，但是实际上这个核二厂的二号机一直都是在 standby。也就是说，它都在一直的在维持的待机状况。所以你们只是怕民众误解说，如果用重启这个概念，就好像是核四已经封存了，都编起来，没得叮当啊。是，就是好像说重新停机之后很久呢，要重新弄，大家疑虑很高。是啊，你如果用再转中，我这两年拢在 standby， 一直在测试，随时准备要上场。就很像说呢，在牛棚一直在练头练头，是马上可以上去，而不是说呢，现在投手倒下去之后，我重新要征召一个投手来。是是是，啊，这不是拢赶快易主吗？这个在法律上可能用词是不太一样的。Okay, 好，在客观法，我们今天不要玩文字游戏了哈。好，你说要用再转就再转了哈。是啊，所以两年前所有的疑虑，包括说你已经大修过了，是啊，接起来发爆炸啊，你要说不是爆炸，叫做声音有出现。这样我也同意啦，反正那也是文字游戏，所有的疑虑都解除了。是的，在105年5月16号这个核厂的二号机并联之后，大概30几分钟就发生这个避雷器箱故障。故障之后，这个发电机跟气机就跳脱掉，在依据安全保护的状态下，这个运转人员就把反应炉就慢慢的降下来，让它停机。停机之后就开始针对这个为什么会发生这个事情的噪音来。寻找到底是什么原因造成今天这种现象。在经过台电公司的这个噪音分析以及提出改善计划之后，我们原能会在105年11月大概10号左右就已经核定他们的整个的噪音分析，还有他们的修复作业。在这个审核的过程中，我们也邀请了国内外的专家一起来协助我们把真正的噪音找出来。找出来之后，我们就要求台电公司，你在一些程序书啊，你在一些维护作业啊，你一定要精进。哦，一定有哪些地方有问题才会造成今天的现象，所以这部分我们就要求台电公司要精进的。这个同样的这种改善的方法，也同时平行展开到国内所有的核能电厂。了解。所以这部分我们会要求他。专业的疑问要请三位来宾，那我就一般民众的观感来请教您的意思是，两年前2016年5月的时候，他大修之后。要去运转，这应该也要经过原能会的同意。是，原能会一同意之后，它就爆炸。那现在呢？前天原能会又同意了。那立法院如果是通过之后，它就再运转，谁敢保证它不会出事？两年前你也这样同意啊？确实，这个在两年前是原能会同意台电公司可以并联运转，但是正如大家讲的，这个一个电厂的组件非常多，台电公司也依照他们的这个程序书来去执行相关的作业。原能会也依法去审查，但是事实上结果就是发生的这个意外事故。当然这个意外事故给我们的一些教训，我们也从中教训，从这个教训中学到一些东西。所以在这个今年的2月5号，他把这个核二厂的再启动申请送到原能会之后，原能会就针对这件事情，我们重新再检视，再去看台电公司到底。有没有去精进？有没有完成改善？虽然我们已经在105年11月已经整个去 review 过一次了，是，但是我们在今年，我们还是花了一个月的时间，把它这一段时间停止的状态下，到底它怎么去维护，它怎么去定期测试 ？OK， 我们就在，所以你们就整个系统的问题再重新检视一次。是的，接下来是专业徐老师，为什么不能让它再转？大家都知道最近的地震非常的频繁。那花莲这个地震呢，有6级左右。据现有的资料显示，是一个8公里的断层，米轮断层造成的。那我们核一、核二、核三跟断层的关系呢，是这个样子。好，核一、核二之间有三角断层。这个三角断层呢，据官方确定的资料是有74公里长。那原能会一直说，他要求台电用114公里去评估耐震啊等等。核三厂呢有41公里长的恒春断层，
从厂区内经过，假如8公里的断层造成6级的地震，那我们核电厂、核二厂离三角断层只有5公里，是。那我们的核电厂耐震吗？那我就去仔细的查了一下，我们的耐震数改变非常的惊人。至少在2013年的时候，原子能委员会参与欧盟的压力测试报告，5月28号写的出版的这个国家报告里面写，我们核一、核二、核三的耐震0.3G、0.4G 跟0.4G， 但是呢，原能会网站上面写的是说强化已经变成0.5、0.67跟0.72G， 而且这个是在2014年的6月就完成了。我对这件事情去做过一些查核，我就发现，我觉得原能会的各种作为令人非常的失望。好，第一个，在2013年参加压力测试的时候，我们政府给欧洲的看的资料呢，我们说三角断层50公里，其实更稍早的时候，那个时候原子能委员会主委在立法院就已经说是74公里了。恒春断层通过核三的在国家报告里面写只有16公里，那原子能委员会在立法院的报告写的是41公里，是稍早哦，比这个国家报告给外国人看的要来的长不少。然后呢，这个核电厂跟断层之间的关系只有写核一厂跟三角断层8公里，跟原子能委员会主委在立法院做的报告稍早哦，做的报告有差。第一个，核一厂离三角断层最近的是7公里，那在这个给外国人看，要想来评估我们核电厂到底耐不耐震，耐不耐海啸，在这个里面就没有写核二厂跟断层的距离，也没有写核三厂跟断层的距离。这个可靠吗？你说至少在2013年中的时候，原子能委员会承认的，而且在这个后来2013年11月出来的这个欧盟的评估报告里面特别写，原子能委员会强调说他们已经考虑我们的核电厂呢，虽然是在软质的岩层上，可能受地震的时候有加大的作用，但是呢，我们的政府官员跟他保证说这些数字已经有考虑到这些事情。但是这个欧盟的专家的结论是说，我们核电厂的耐震是不符合不符国际的标准。最关键的问题就是到底核二厂耐不耐震。蔡律师，其实你也一直提出来地震的这个疑虑，我们就一起来请教那个副座。其实就像刚徐光荣老师说的，其实欧盟的那个同行审查报告里面，他也说台湾的核能电厂暴露于天然危害，例如地震、海啸、水灾跟台风的机会是远高于同一个时期进行压力测试的欧洲国家。那他特别提到，就地震、海啸是很重要的，尤其是我们的核电厂，像北部的2座核电厂是靠近三角断层，南部的话是恒春断层。他说对核电厂的安全造成严重的挑战。那压力是那个欧盟的报告里面，甚至是具体的建议说应该要做设备的一个升级。那为什么讲升级？我觉得他写的非常的含蓄，代表我们的那个核电厂耐震事实上是不够的。那其实是政府就有颁布，就是说有那个核子反应器设施安全设计准则，其中的第4条，它对于核电厂的那个就有要求说，结构系统跟组件的设计必须确保在地震、台风、洪水、海啸的天灾下，还是要能够保持安全。那它并且要求说，必须考虑到厂址跟周边的地区以往发生过最严重的天然灾害，而且它不是说只要能够撑过以前有的天然灾害就够，还要保留足够的安全余裕。那过去行政院研考会
行政院原考会他曾经委托中华民国土木技师工会去做一个，就是说做一个政策的建议书。那那个政策建议书里面，其实就核电厂的部分有很具体的提到，他说我国的核一二厂中间已经有活动断层，就是三角断层。那他有提到说过去去在1909年在陆地上有发生与921地震同规模，也就是7.3的一个强烈的地震。那里面提到921地震的时候，震央附近的地表震动接近1G。那他就质疑说，如果同样的规模或者更大的地震来袭的时候，我们的核一厂、核二厂，它原始的设计标准0.3G、0.4G 是否足够？那而且他那份报告有提到说，像伯奇电厂它曾经去改善到1G，然后他说那个冰冈日本的冰冈电厂也有提升到1G。那他里面想说冰冈电厂是因为靠近断层，那他还夸胡说我们的核电厂也靠近活动断层。整在那份报告里面还提到说，美国有一个核电厂因为要结构补强费用过去，所以决定要除役。那我想要说的是，照就说政府自己颁布的核电厂所需要的那个耐震标准，过去附近地区它有发生过接近，如果说跟921相当规模，我们可以讲说，我们认为说它至少要提高到1G以上，甚至为了 保留一个安全的余裕，甚至要比1G还要高。那就算说，其实刚刚像核二厂那个，刚刚徐老师有讲到，事实上到底是不是真的已经提升到0.6G，其实我们也是存疑的。那更何况，就算真的已经提升到存0.6G，我们认为事实上也是不够的。那我们觉得在耐震程度不够的状况下，加上台湾地震又那么的频繁，我们认为是有必要考虑在耐震的问题解决之前是不应该去启动它的。好的，那副座就是说，两位来宾其实都提出来地震的质疑，然后那特别徐老师谈了很多。第一个其实包括说资讯并够不够完整，包括说核二厂跟三角断层你实际的距离什么，你没有提出一个信服人的数据。再来是说呢，你给各方的资料看起来又不是一致的，你给这个给那个资料看起来是不同的。那这两个问题其实要回答要花很多时间，所以我们换个那个更直接的问题。徐老师的一个质疑是说，核二厂，我们今天谈核二就针对核二了哈，原本设计是0.4G，那经过补强之后，在2014年呢，说已经达到0.67G。徐老师质疑说，啊，干母要0.6G，是真的？你做什么补强？你如何证实你真的抗震到0.67G？蔡律师就说，就算我相信你到0.67也不够，你要到一。这两个问题，请回答。是，核能电厂当初在设计的时候，针对自然危害，包括地震啊、海啸啊、狂风啊、台风等等，都已经有纳入考量。但是随着这个科技的进步，这个一些探勘的技术的这个进步，在这个整个的安全耐震的安全评估就有不一样的结果。所以在1998年、1999年的时候，地调所把三角断层跟恒春断层定义为第二类的活动断层，原能会看到这件事情了，所以我们就要求台电公司要进行核能电厂的耐震再评估的精进作业。这个作业呢，就包括了你要去地质调查，包括陆域跟海域的地质调查，你要去评估你的核能电厂的耐震力够不够。第三个，你就要去改善。如果不够的话，0.67，你是经过谁拍胸脯说保证，确实现在核二厂可以到0.67G。0.67G 的来源，我们是依照这个美国电力研究所 APRI 的一些资料，我们去计算得到这个能够因应三角断层的强度，这个电厂要0.67G 的能力。我可以那个是目标理想嘛，但是现在如何证明说它达成？所以针对0.67G，我们就要求台电公司针对能够把这个炉芯冷却下来的一些设备组件，还有包括结构，我们就要去评估它到底符不符合0.67G。万一评估出来的结果它是不符合的话，它就要去强化。这个在我们评估之后，我们发现有些砖墙它不够牢靠，控制室的天花板不够牢靠，有些电器的设备没有满足0.67G，我们都在103年6月的时候要求台电公司改善完成。那是要求嘛，那完成了吗？已经完成了，已经完成了。0.67够了，不需要到更高，不需要到。0.67G 是我们当初根据这个 APRI 的方法去做的，但是就像我刚才讲的，这个核能电厂的耐震经济是持续性的工作。潘姐，我换一下，0.67大概是可以抗几级的地震？这个0.67G 算起来，可能7级应该是没有问题。7级以上，对。OK， 是徐老师。
我其实对原子能委员会最近的一些表现，我不知道该怎么讲啊。讲失望是比较客气，我觉得他们是狡辩。为什么呢？第一个，台电回复这个刘建国委员的资料里面显示，在2015年8月20号的时候，好回复这个刘委员的这个问题，他里面就有讲，啊，耐震的问题。一级的组件耐震是0.4G，核二厂啊，这里哈，安全停机的设备强化到了0.67G。安全停机的设备是什么呢？水管啦，好，注水系统啦。也就是说，万一核电我们这个反应炉歪斜啦，哈，发生了其他事情，好，我们只要注进这个水。好像我们就可以安全停机，在所有的资料里面，到今天原子能委员会回答之前，他所做的强化没有反应炉，没有为主体，也没有用过燃料棒的池子。当然，今天原子能委员会的回复里面说，哦，我们改善这个建物就有包括为主体，说是2011年在。这个311之后就做了这些事情。我这样理解徐老师你的意思，就是说，依照台电回复刘建国立委的说明是，现在核二厂如果我们发生0.4G 可以抵抗的那个震度的话，微主体不会倒，然后反应炉不会倒。但是如果超过0.4G 能抵抗的震度的话，微主体可能会倒，但我们可以一直到0.67G 那个级以上的震度呢，我们可以注水，也就是断然除势。这个是我们的，但是如果发生看起来是这个样子，这个呢，微主体是会倒的，可是我们能够把它灌水进去，看起来是这个样子啊，那怎么可以叫做抗震呢？那我还要再说一个，刚刚这位原能会的代表说，他们2011年就开始去做准备，我认为是随便讲的，为什么呢？因为在2013年，这个原能会提供给欧盟的国家报告里面写。断然处置这件事情就占了整个报告里面一半左右的篇幅，但是呢，原能会在大家询问之下终于承认，在2013年6月6号承认，就是这个报告出来之后承认原能会还没有审查这个报告，所以还没有审查的报告就可以写了一半以上，那你已经进行中的居然都完全没写。OK， 那我先再请教一下副座了哈。刚刚徐老师是说，你所谓的0.67，并不是说发生0.67G 这个相等的震度，微主体不会倒，而是0.67以相等的这个震度，也许是7点多级的这个地震呢，微主体会倒。但是我们只是说我们可以灌水，可是我们对耐震的概念，不就是说这个建筑不会倒，这个才叫耐震吗？我们在评估0.67G 的时候，是包含微主体。包含我们的反应器厂房，可是台电给刘建国的那个立委说，不是只有一级的防震才有。没有没有没有，因为这个微主体是大概1-2公尺厚的这个结构物，混凝土的结构物，然后加上这个反应炉，这些都是在我们的评估范围之内。可是台电讲说0.67只针对安全停机的相关设备呢？当然安全停机相关设备，譬如在这个房间，安全停机相关设备要能够运作。你的房子一定不能倒啊，所以那个我们房子当然要确定它不会倒啊，所以这就是为什么我们微主体还有厂房的结构，我都有在我们的评估范围之内。不过这个可能如果要再厘清，要花更多时间。我们用一个比较单纯的了哈，是到底你能不能安全停机，就是你能不能侦测到说地震还有它的强度多少，你接下来该怎么反应？是不是那个所谓的那个燃料棒要赶快做一些紧急处置？但我们来看看了哈，包括一些环团也在质疑，2月4号、2月6号花莲发生2次大地震，可是呢，核二厂只有2个地震仪有动作，其他通通呢拢困去啊，拢袂叮当。那原能会讲说，没有，我2月13号有去看哦，地震监测系统功能都正常。那人员呢也都接受相关的训练，电厂也建立适当的措施。先请教一下，是不是在2月6号，特别是2月6号花莲那么大的地震的时候，我们的核二厂
到底有没有正常的启动它的地震监测的相关设备，还是是真的环团所指引？你刚才两个有叮当呀？这可能有部分的误解了，因为核能电厂的设计，它在各个楼层它都有地震的监测系统，每个的系统的设定点都不一样，所以当今天有一个地震来的时候，可能这两个人，达到这两个这个侦测器的设定点，当然这两个监测器它就会引动，引动之后呢，在我们的设计，所有其他的地震记录器都会醒过来，把所有各楼层的震度，所以其他地震器没动是正常的，是正常的，它启动了记录的功能。Okay。 那蔡律师这部分也是您主要在质疑的。对，那我想要再补充一个，其实我之前，因为我们之前曾经跟原能会有一个，就是针对核二厂的一号机曾经有诉讼。那在诉愿的答辩的时候，他们说核二厂的那个地震仪，也就是说，他说因为记忆体有限，就说他中央那个记录的系统只有两组256MB 的 SD 卡，然后工业电脑主机只有37.2G， 然后伺服器只有30GB， 然后所以为了这样，他把那个地震仪的触发值调高，免得说因为一大堆的地震它就不够记录。那时候我们一直很质疑的是说，记忆体应该没有那么昂贵吧？为什么都说到现在它到底改善了没有这些问题？因为我们现在那时候是很久以前发生，我们看到有这么一个很荒谬的说，因为记忆体不够，所以要让它只有很大的地震才能测到。然后隔了那么多年，我现在又看到你们的会议记录，第三次审查的会议记录提到说只有两个机组有动作。那其实我们老百姓会担心，因为我从过去看到的资料到现在看到的会议记录，我会对于到底我们的地震有没有好好的记录。然后我们也非常期待，因为其实以前有人说过。台湾这么多的一个地震，那就是说，我觉得原能会应该要保持好这些记录，因为这些记录告诉我们说，我们的反应炉的设备可能比别的国家还要脆弱。因为别的国家如果很少地震，不像台湾有一大堆地震，它可能不会有那么多长期这样子震动所造成的一个潜在损害。那我们核电厂的那么多的地震仪，却说因为记忆体不足，然后调高它的那个触发值，然后导致可能很多东西都该记录到了没有记录到。事实上，我们以为它只受到更少的震动，但事实上可能受到很多的震动。他是真的没钱买瑞鸟？没有，这个问题是早就解决了，这可能是很早之前的东西。现在核能电厂的，所以这是只有两个启动，并不是因为记忆体不足，不是而是它本来就只有两个会启动。两个引动之后，把所有的那个其他的那个记录器全部都叫起来。以前那个记忆体不足的问题早就解决了。那个早就不是问题了，就像早就不是问题，是不把它当问题，还是说？其实像这个，我也必须说，因为我一直很疑惑，是说，因为在诉讼中你们也没有回应，你们只说就是你们觉得这可以接受，所以我们就会一直很想知道后来到底有没有解决这样。这个是地震，这个可能要花，这个可能接下来原能会跟台电要给民众更多的说明，然后。那么回到两年前那件事，特别要请教申汉，两年前的所有疑虑是不是在两年之后的今天通通都解决？我们回到2016年，民国105年5月16号，核二厂二号机大修，它要来运作、要来发电的时阵呢，砰爆炸了哈，都是爆炸，也不要再做文字游戏，就是爆炸了哈。说是避雷器的这个接地的故障短路锈抖啊，总要爆炸了哈。台电说呢，哎，我这个所谓电号器、讯号记录器啦，也都会侦测啦，会侦设啦，然后呢，也会再加装什么绝缘套啦，什么什么的，然后呢，15年会定期更换啊，怎样怎样这样，然后呢，也经过所谓的独立调查，好，在大修之后爆炸，当时的疑虑，现在是不是系统性的问题，通通都解决？申汉，我说实话，我觉得在核二号机当时发生这个事件的时候，我们最有疑虑的事情，我当然知道你避雷器这些接地的部分，你可以去针对它的这个设备去做维修，甚至可以换新的，这恐怕对台电来说都不是什么太大的问题。而大家最有疑虑的一个事情是，这是在台电自己的安全检查跟原能会的安全检查拍板确认你是安全以后马上发生的事情。所以这次但是不是只是那个设备本身有问题而已，是不是我们安全检查的系统性程序是都出现问题？我刚才在其实有听到李副处长，其实刚才有提到这部分，可是李副处长只有讲到是说他们请台电要回去精进。那我想请问的问题确实是在目前的这个问题上面，一个我们把问题给拆开来，一个是到底这个为什么发生这样子的爆炸，这是一点。再一点，为什么你的安全确认程序里面无法把这个问题给抓出来？这是两个不同的层次的问题。我再补充一件事情，去年核二厂一号机在经过这个
装载池的这个扩充的这个安装以后，要重新运转的时候，一样也是在安全检查这个通过了以后，要在这个 loading 的时候，结果发生这个所谓高温过热等等等这些事情。这些事情我觉得它不是只是说那个设备我们把它给换掉，换最新的，换最好的就好，而是我们的安全检查程序是否有系统性的漏洞。是这么多的在的问题，我们需要原能会告诉我你的漏洞到底出现在什么地方。你不是只跟我说你请台电去精进，而是你告诉我漏洞在什么地方，然后你现在的安全检查程序是否已经系统性的把这些漏洞全部都补起来了。不管你先，所以如果这些事情没有做的话，你不管怎么再去说你已经安全检查通过了，审查通过了，它其实是没有完全没有感觉的，因为你之前就已经发生好几次了。我想李副处长知道了哈，所以这也是为什么那个沈部长他说不可以再给我发生一次，就是说这个启动以后就发生意外的这个事情，或者说不能够在启动以后再跳机，他的用法是这样的。可是我们知道你不让他跳机，有的时候更可怕，因为跳机是一种自我保护的，是的，是的，是的，的做法。所以你会不会你因为命令他不准跳机，所以人员为了怕被惩处，所以不让他跳机，而让更多酿成更大的灾害？这我们更担心。这就是电影潘多拉演的。所以我们刚刚其实在说的事情是，我觉得这是要分开的事情。可是我觉得现在原能会针对到底台电也好，原能会也好，安全检查程序到底有什么系统性的漏洞，这事情还并没有清楚的交代。不过副座回答之前，我们也来看看原能会也确实对于两年前这个爆炸的原因做了一个回应。我们来看看，这是原能会的网站，拜托导播让我看一下 PC。我们来看看呢，原能会呢其实就是说，哎，有一个问答集，我们直接来看了，为什么会爆炸？来看看了，说实在有看没有懂了，为什么会爆炸呢？说机组运转中无法对避雷器的这个设备进行维修，那相关维修都在大战中执行啊，拍谁了哈？哎，我来看一下，哎，有是不是？哎，我来拍谁？我在那个拍谁？给我一点点时间哦。肇事原因是什么？哎，拍谁哈？哎啊，为什么你那个照啊？拍谁跳盖了？那个射点有一点那个，跟我们一般的习惯不太一样。肇事原因是什么？避雷器劣化。哎，阿力，你是在大修吗？如果说你大修，你找不出来你的这个东西劣化、老化，阿力是在大修上，这是一个问题，或者是什么间歇性的散落啦，或者是什么隔向汇流排一支支撑艾子存有裂痕呐、啊，或者是什么这个连续电流因素等等的，一个我们担心说老旧啊，你没有办法透过检查把它换掉，系统性检查的问题。第二个。如果是这些所谓的系统设计的问题啊，我们就更担心了啊。再来呢，是说一大堆原因啊，是不是系统检查你根本是出了大问题，才导致这个所谓的变电箱的爆炸？变电箱爆炸不是那么核心的问题，而是它反映出来你整个系统设计呢，就是大有问题。这些问题真的都解决了吗？你真的从系统得到一些教训了吗？因此。环团呢，在昨天去控告，包括现任民进党的原能会主委，以及通过核厂二号机组可以运转的这15个审查委员呢，涉及公共危险罪。政府打算让核二厂二号机再转，为此环团日前前往台北地检署按铃控告原能会主委谢小新和审查委员，并质疑二号机已经停机超过600天，如果轻易重启，有危害公共安全之余。公共危险，就你放逸核能跟辐射危害到公众，我们来对赌吧。这个就像俄罗斯轮盘，它已经开始转动了。环团的担心并非没道理，过去二号机曾经多次出包，像是前年二号机在大修后并连35分钟后发生发电机跳脱事故，造成避雷器箱受损，事后还有立委拿出台电员工提供避雷器箱内组件烧毁的照片，并质疑这是爆炸事件。为了佐证黄委员的爆炸说属实，特提供6张现场的灾后照片供社会大众公平。
不光如此，二号机在103年一部燃料填充车上固定两侧红外线侦测装置的8颗螺丝掉了3颗，结果只找回2颗，但另一颗疑似掉进炉心。而这不是头一遭有异物疑似掉进炉心，100年包商就曾在清理炉心时不慎将清洁刷毛掉落炉心。二号机的问题不断，而今可能再转，如果无法厘清安全疑虑，人民恐怕很难对二号机有信心。这付出迄敢那开刀吼，啊，医生把迄夹刀放喺人迄巴肚内底，按你说啊，这个问题解决了，讲我刚刚搁何里开了吼，那个意思是一样的。系统性的问题如何可以说服民众通通解决呢？是。先回到刚才讲的设计问题，实际上这个发电设备，核能电厂跟其他的火力燃煤的电厂是一模一样的，这是发电设备，核能电厂只是它的反应炉是跟人家不同的。再来就是刚才讲到的系统性问题，这也就是为什么我们会要台电去清查你的，你依照你的既有的程序书，你依照你既有的维护作业，依照你既有的测试作业，为什么没有把这个问题找出来？所以经过这次事件之后，他们就是依照这次得到的教训，去把所有的东西再检视一遍，再去修正，能够把这个问题解决掉。至于谈到原能会这一块，在以前，他们在台电公司在启动申请的时候，实际上他在大修的过程当中，原能会都有派员去看，然后等到他把启动文件申请送到原能会之后，原能会大部分只是做这个再确认而已，大概一两天、两三天就可以同意。但是因为发生了一些事情之后，我们原能会也决定，在这个他送件之后，大概要花一个礼拜的时间，再到现场去完全的重新检视。然后这一次的核厂的二号机，因为我们也知道它停机的时间高达600多天，所以我们又再花了1个月的时间，又就核能安全、辐射安全，还有这个废弃物的营运管理，我们就再去整个检视一遍。另外在核能安全部分，我们也要求了，邀请了一些会外的专家学者来协助我们。是是，徐老师，我再请教一下这件事了哈，这件事是不是很大的一个疑虑？方简在他脸书谈到说，其实核二厂二号机早就是叫做应该要永久停机了哈，因为依据核子反应器设施管制法呢，你只要停止运转1年以上呢，就是停役，停役了，别再搁叮当啊了哈，这已经有一个办法出来了。那原能会讲说，没有，我不是停止运转，我这个停机阶段呢，都持续在做维护测试，为再启动做准备。那台电呢，在106年9月的时候呢，依照这个核子反应器设施停止运转之后再启动管制办法呢，提核二厂二号机的第25次大修计划，因此没有停役或永久停止运转的疑虑，说得过去吗？我觉得我们的核能安全呢，变成用口水来维系核能安全，其实是赌博啦。我认为是在赌博。台电 run 这个核能电厂呢，一向以这个核电厂能够运转越久，以为自豪，所以它尽量的运转，拼命的压缩维修的时间。日本的核能电厂平均1年运转的时间，大概只有在70%的时间，我们一定要变成95、90几，也就是剩下来5%的时间，好，因为它运转1年半了哈，才在做维修，每次大修的时间都很短。OK， 就我们要把它用到满、用到底这样子。就是，所以你当然没有办法好好的来检查每一个了解，这个 part。蔡律师，我请教。这个会有所谓的违反，这当然应该不是一个立法了哈，它应该可是它是管制法，我不太清楚这是行政命令还是一个立法，会不会有违反所谓的行政命令或是甚至违法的情形？因为如果要处罚了，是要未经原能会同意啦。我相信原能会一直都有在包容， okay. 非常的包容台电，但是我必须要提醒的是说，其实
长期停机，就说长期停机在启动，事实上它是有一定的风险。就像说，我们用日常生活经验来讲，家里有一个小家电，如果说600多天都没有使用，再打开是不是常常都很容易故障？可是反应炉是一个完全不能出问题的。那我相信我刚刚讲的长期停机可能会有一些风险，我相信原能会也不会否认，因为你们第二次的审查报告里面也有讲说，其实台电也有去收集国外长期停机在启动的一些经验。那或者是说，我看看这次的那个。台电所提出来的报告里面也有讲到说因为它就是停机之后，它很多就是有些东西很久没用，那它5月16号停机，然后停了3个月，它8月15号它就有两个机台要想说再让它测试一下，就发现才隔3个月，它就刚好发现那个机台刚好有故障的状况。那这是刚发生不久，在3个月左右的事情。Okay. 那600多天后，其实我相信台电跟原能会都很希望反应炉是安全，我相信你们跟我们一样，甚至是更担心，因为如果出事的话，大家一定是非常责怪你。可是我们的疑虑是说，这么长期的停机。就是以前才算是相对比现在还正常的状况下，刚检查完台电觉得没问题，原能会觉得没问题，一开起来35分钟后就爆炸。现在的状况是很不正常，因为已经600多天没有真正的在运转，它有很多潜藏的东西。我觉得不是是长，就说你可能你隔了那么久没有在动的一个反应炉，你再开启的时候，我觉得那个风险是非常的高的。OK， 那副座我这样比喻了哈，如果我家有一台微波炉2年没用，我要用的话，我会做2个动作，叫我小朋友、我老婆通通去外面。第二个，我就是那个离得远远的时候开了之后，我旁边拿个一个灭火器。现在我们谈的不是微波炉，而是核电厂。是600多天没运转，现在要让它运转，你不就惊吗？这个我还是要澄清一下，原能会绝对不会包容台电公司，原能会一定严格监督台电公司，这是我们的职责。再来就主持人讲到，实际上它在停止运转的这600多天。反应炉旁边有很多很多的设备，有些设备都是有 redundancy， 也有这个很多台，所以呢，台电公司为了要确定说，哎，这些到时候可用，所以它每一段时间就要换台去运转。所以不是一个譬如马达或是 pump 停在那边完全600多天都没动，不是的，就是像刚才主持人讲，哎，车子没动没开太久，很久没开是一样的意思，所以他们都要轮流换台去运转。确定每个设备都是可用。你每天都有去给它换一下。是，就是有些设备，譬如空调，它可能一个月我就换另外一台，另外一台来起来运转。OK， 这同样的意思。OK， 但是按这个疑虑了哈，但是我们再来看看那个，其实核二厂这不只是只有二号机组，一号机组也出很多很多包了哈。那个包括说那个所谓的那个螺丝断裂啦，螺丝掉到那个反应炉里面啊，把那个燃料池里面啊，喷水了。我们来看看2008年的时候，二号机呢高压喷洒系统马达故障。2008年12月的时候呢，二号机蒸汽外漏，蒸汽也外漏了哈，炉心隔离冷却系统暂停使用。然后2011年的时候，二号机大修，炉心在清理的时候呢，这个所谓的清洁塑胶刷毛掉到炉心里面去，哎，跟他亏多你嘎多坑哎两百多来就很难理解了哈。然后一号机大修呢，发现说那个炉反应炉的定锚的这个螺栓呐断裂，安娘喂。黑的跟他调啊，有必损赶快呐哈，这个其实大家很担心，很担心。再来呢，2013年6月呢，这个一号机的这个风门叶片也落来，然后2014年二号机循环棒的这个马达 A 台故障，2014年12月呢，二号机反应炉低水位，然后导致所谓的微晶体隔离系统产生这些动作，2015年呢12月一号机保护电翼故障，2016年5月就是我们刚刚说大修完要发电呢，说爆炸。再来2017年7月，这个是在停机的时候，二号机停机期间要紧急执行这个柴油发电的测试，马达线圈也出现高温，一连串的事情，系统性的问题。沈涵，我其实觉得，现在主持人把这张给拿出来，我觉得是一件很重要的事情，也包括是刚刚其实薛老师跟李副处长其实在讲的问题。我觉得核二厂的问题，坦白说不是只有那一个，是。2016年5月的问题，它其实是持续不断的累积的。这累积可能在好几个脉络里面。第一个，就像刚刚李副处长说，以前我们不知道三角断层是活动断层啊，结果后来知道它是活动断层，结果居然离这么近。我可以跟大家说，可能不只是近而已，包括是也有地质学者发现，哎，这个大屯火山下面可能有的运震带，刚好就非常接近核二厂的下方，所以它不只是三角断层近的这个距离而已。
我的意思是说，一开始我们在规划跟设计的时候，其实恐怕都没预料到这么多的问题。后来这些运转的条件，不好的条件持续累积，累积到了就像现在我们现在看到的状况。所以也是刚才李副处长说，其实我们恐怕没有办法把整个厂址所有的这个耐震系数都提高到0.67G， 我们只能真是没办法，所以挑部分的，觉得最重要的，把它提升到0.67G， 就先这样吧。所以这是为什么我们要讲一个，这是为什么我觉得今天民间的很多环保团体跟反对团体希望一个态度。我们当然知道民进党现在的非核家园政策，他蔡总统在竞选的时候，他当然是说的是2025非核家园，他的这个实质的内涵啦，是实质的内涵是说老旧的核电厂不延役啦，是核四不运转啦，是，这是他当时在说的这件事情。那你说这个目前的不管叫重启或再转或者是什么的，有没有违反了他的蔡总统的非核家园承诺？看起来没有嘛。其实在逻辑上面确实没有。OK， 可是我要说的一件事情是，虽然是没有的，可是我们明明知道我们这个核二厂已经累积了这么多的问题，所以当然是希望累积这么多问题的时候能够尽量不用就不用。我觉得这是一个态度跟精神跟这个大家在这边担心的价值的这个问题。那当初我记得2016年的时候，当初行政院说我们今天要运转核一号机、核二号机，其实有三个前提。第一个是要安全，第二个是要穷尽一切其他的方法，第三个是要有社会共识。是，我觉得我们现在觉得比较大的，我觉得民进党新政府这个政府两年上来以后，让我们觉得，我刚才说可能不见得他违反了他当时竞选的时候非核家园的承诺，但是他这个会让大家产生非核的这个这个精神跟价值，大家希望你至少是穷尽其他的方法先来解决。可是就像我们今天在看，我们问过很多民间的朋友说，比方说节能这件事情，大家真的觉得新政府、民党政府有很努力的在做节能的工作吗？我们这公司大楼假设在这个地方，请问在公司大楼里面，我们真的确定公司大楼已经做到能源效率最高的状态了吗？在政策上面有没有支持大家把能源效率做到最高的状态？新闻发现恐怕是没有的，还有蛮大的差距。这是为什么大家觉得你民党政府这个非核家园不是讲不止，我现在不是讲承诺，而是你的这个精神跟大家想象的是有一些落差的。不过民进党的是非核家园是不是跳票，大概不是副处长能回答的事情。但是我要特别请教，刚刚我们谈了一连串核二厂哦，我们还没谈核一、核三哦，核二厂的这么多事件，那等一下要请副座来回答一下系统性的问题，或这么多啊，有一些很夸张、很荒谬。另外一个，其实大家会最关心，蔡律师也非常在意这一点。好，现在已经停了600多天，两年了哈。你要再重启，重启不就是燃料棒要再重新放到燃料池里面去吗？反应炉里面去吗？那你用过的燃料棒怎么办呢？现在大家都清楚，我们的这个湿式储存都已经满了，都已经爆了，然后不是爆炸了，都满了嘛哈。那你如果再运转13个月，光是核二厂的二号机又会产生新的一批624束的燃料束，被坑一袋。原能会说，不要紧啊，台电已经会把一号机这个互相装载池呢改成所谓的储存空间，如果要进行二号机燃料储存池的这个空间改造呢，会严格的视察这一部分用过的燃料棒，干部在疗堂出力。我想说明一下，就是我有上台电的网站去下载，事实上我们可以看到核二厂二号机它目前只剩燃料10束的燃料束的空间储存空间，显然它是没有办法装下624束。也就是说，如果真的还要再处理，就是如果要运转，我们不是只是同意一个已经既有的电厂运转，而是我们同时也顺带的去同意我们的燃料池还要再加密储存。但是我们燃料池真的适合再加密储存吗？在原能会的网站上我们可以看到，他说核二厂的一二号机，他在80年的时候，把从那个每个燃料池2571束增加密到3660束，在92年的时候又第二次的加密，把它扩充到4398束。也就是我们这个老旧的电厂，它的燃料池已经经过了2次的加密，越放越密。我们认为这风险是存在的。是，再来。装载池它本身并不是设计来长期存放用过核燃料的，装载池它原本的功能是万一有一天我们有遇到一些状况，我们必须把这些用过的核燃料运到其他安全的地方的时候，它是一个过渡，就像一个走廊的一个穿越的空间，它不是用来长期存放的。过去我们针对核二厂一号机，因为它已经做了改装的时候，我们就看到就是说，
就是你把它，你在改装的装的时候，他们是说，那将来如果有需要把核废料运出去的时候，他会再做第二次的施工，再把它改回来。好，那个问题很聚焦了哈，就是说你真的没有储存的空间，那你硬要让二号机组运转，阿西贝安诺。我先澄清一点了，就是一次运转下来不会把624束全部换掉，大概一次会换180几束，这是大概的数据。第二个，确实核二厂二号机现在的用过燃料池的空间确实是不够的，所以它在106年的时候，我们已经同意台电公司的这个装载池的改为用过燃料池的储存空间，我们也针对这个临界分析、这个结构、这个热流、这个核工等等这各方面。放密一点，你不认为有问题？这个储存空间不是所谓的放密一点，这是找到一个空间，把隔架放进去。是。啊，在刚才这个蔡律师讲的这个燃料加密，实际上我们也是参考国际的做法，因为同样的这些比较运转二三十年比较旧的电厂，大家国际上大概都面临同样的问题。我问直接白一点，就是说原能会不认为核二厂二号机重新运转之后产生的用过燃料棒的储存会是一个安全性的重大疑虑。是，因为如果它的空间它没办法弄出来的话，这13.5个月它运转完，它就非得停下来。我用个比喻啦，我们现场这个位置空间坐包括我在内坐5个，其实有一点满的。对。你当然也可以做到6个，你甚至可以做到10个，但是打给工委时阵吼，手肘就会动到，比方要人家吃拐子这样子。那你也可以说10个也做得下，可是真的很不合适。同样道理，那样的燃料池你可以放很多很多，也可以合理的有一个空间。是，但问题就是说，我们为什么一定要硬塞成那个样子？现在的这个燃料装载池的这个改用燃料储存空间，就像主持人讲的，我把它多放一张桌子在外面。所以我当然可以多做几个人。徐律师说得通吗？那徐老师还是怎样？刚刚原能会的代表讲的部分确实，在其他国家有把用过燃料棒的池子加密，但是很少，我还不知道有哪个国家把装载池拿来用。装载池假如像我们现在这个样子的话，我们需要老天保佑。在这些时间里面，在这几年时间不要出任何的问题，因为一旦出现任何问题，我们万一我们的反应炉有问题，我们没有地方放，这个没有办法把这个反应炉里面的这个用这个燃料棒拿出来，因为没有地方放。所以其实假如我们用过燃料棒池子满了，这个核电厂就应该要停止了。了解，不过这部分包括地震、包括系统性的问题、包括燃料棒的这些储存问题，可能原能会跟台电都要再多说说明。可是刚我们一直在请教原能会这些问题，接下来我要请教三位环团的一些问题，就是说我们除了希望达成非核家园之外，我们也希望说大家在节能的这个做法之后呢，不要限电。我们更希望说，一年比一年严重的空污问题可以得到一些缓解，这也是小英政府现在遇到两难的问题，是不是在原本已经运转但是停下来的这个核电要让它重启，来去对抗所谓的阶段性的空污的防治，对抗所谓的接下来不管是冬天还没过，以及明年今年夏天的这个缺电问题，我们来看看是不是真的有它就没有它这个所谓的双输的问题。上个月天气冷飕飕，全台用电量大增。2月5号，尖峰用电还达到2905万千瓦，备转容量率约5%，亮起2月史上首次供电警戒的橘灯。民生用电是有相对是有比以往高一些，就是天气这么冷，可能有一些除湿机、一些电暖器，那么造成整个用电量的增加。除了气候影响到用电量，台电董事长杨威甫也对外指出。因为空污，各地方政府要求台电电厂减煤，冬天供电量吃紧，如果加上夏天用电量也飙高，今年等于是从年初到年尾用电都吃紧，因此未来电厂调度变得十分重要。而就在2月初，台电向原能会申请核二厂二号机再转，也因此引发是否缺电的疑虑。真的是我们台湾今年的电已经达到夜客模的阶段了吗，部长？没有这个情况。那我那个各位，我跟你报告哈，就是说目前台湾电力公司的发电量供给还是大于需求啦。
那只是说我们希望能够储备多一点。日前原能会审查通过二号机申请再转，让台电夏季供电能力吃下大补丸，但燃料池空间已满，未来燃料数处理将成为棘手的问题。台电回应之后会再讨论配套措施。所以深汉可能也不少民众会在想说啊，如果说核二厂二号机本来就在运转，那只是停了一阵子，那安全没有太大疑虑的情形下，让它重新启用，第一个它也没有违反非核家园的这个承诺，第二个它又可以适时的减缓空污以及缺电问题。我们来看核二厂有多重要，装置容量呢是98.5万千瓦。大概是等于新达发电厂的一号加二号机组，每一次空污的时候呢，新达就要降载。再来预期效益呢，它可以所谓的增加备转容量，大概是3%。如果有这3%，去年这个大潭跳机的时候，或许就不会那么缺电那么严重。用适时的核电来去解决空污跟限电，为何不可？我想说一下，就是说。我说实话，我觉得我们这几年确实遇到了一些新的问题啊。这个问题，比方说像空污的问题，那像我们现在发现我们的核电机组过去其实伤痕累累。我说就说体质其实是这样子，累积了这么多的问题。那在这里面，说实话，以现在跟今年的状况，但去年底又多了一个这个中火跟新达的20几%的这个限煤，那算起来当然也是减少了一定的用电量。可是我就是我刚才在说的哦，我们其实在2年前的时候，其实就已经提醒过民党政府，其实很重要。我们常常在说节能的政策是一个无悔的政策，或者是这个削峰填谷是一个无悔的这个政策。可是我们确实没看到民党政府在这边积极的在这边作为，因为没有积极的作为，所以现在看起来这些事情以后，我觉得现在要直接用核能，这其实说这是一个太过简单的答案，而且有前面这么多的风险，这是我们觉得。很难认同的地方，徐老师。我要先说明一下，其实照能源局的统计资料，这几年我们其实并没有多烧煤，我们其实多增加的是多烧天然气，所以核电是减少了，没有多烧煤，是好，所以。但我们就是想要少烧，我们空气污染更少烧一点啊。对，空气污染跟我们的煤是没有关系的。我们的断电或者是大潭，是因为人把这个天然气切掉了，或者是我们的铁塔断掉了，所以是这个电力系统的问题。我们一直在说我们没有足够的供电设备，这是错误的。我们的供电，我们再来关注海南小学校长带女生开房事件。警方表示，两名犯罪嫌疑人没有和这6名女生发生。到底怎么说？唐律师，你帮我说一下，就是说。没有这个自杀的倾向。我要揭露这些现象。如果遇到什么不测，被失踪了，被关精神病院了，那一定是与此事件相关的人士所为。Please try to find me。净化校园环境，打扮校长陈在成。我认为他们已经违法了，我认为我的安全受到威胁。然后刚才已经打了报警电话，打了好长时间了，但是。一直到现在还没有来。你只要不去出证件，我们都可以传唤你们去玩吗？传唤。我不知道是什么人，我听不到，我也不知道是谁呀、啊，是不是啊？哎，你上午不是去了吗？你不调查你？我去的时候我没看见啦、啊。反正我已经告知你，我没有权利签收你的文件，是吧？那你今天去了人家干啥？你没权利来。我没有想去啊，你报警干嘛？好吧，啊，你请你出去。擅长以简单快速取得方便的方式，分享正确生活观的谭敦慈。公开自己身体力行的生活防毒妙方，从日常生活做起，打造出全方位都健康的无毒好生活。现在捐款1000元，获赠谭敦慈的无毒好生活书一本。详情可扫描 QR Code 公示网站，或拨02-2633-2000-9。公共电视公开征求新节目，详情请上公视官网。或政府电子采购网，用壮观的实验培养科学敏锐度。哪些物质越烧变得越重？什么形状的坡让球跑得最快？到瑞典的冰旅馆看结冰原理，不需要用火就可以把鸡蛋煮熟。
周三、周四晚上六点，科学玩很大，就在公共电视。